个100的葫芦到了。俺拍照，咱一手机打炮了哥。拿个美元试试，好像就是美元味儿。8块蛮行啊，眼头吃屎了嘞。我家那有一个4人小鸟不是1毛6，不讲不让我讲个大身份的，你那吃个大碗一年。大嘴儿。这年我也接着。捏紧啊，捏紧。别让他拿走，捏紧啊，捏紧。爷，现在出去找钱呢。叫倒一盘要倒几百块。你准备喂它多少呢？这样看。啊，举高一点。就高。再降降。来，上次你要喝到你手里边，没事，他不到你脸上了。看我。看你干嘛？讲，好了，收吧啊！哦，要了要吃了，回到家里了。